嗨，我是亚瑟，我有三高。今天是2024年6月25号。今天除了讲这个股市之外呢，还要讲高通微软的 AI PC， 它的首发是失利的。今天我们要谈的内容比较多一点，实际上是我实际走访三创，就看了微软好出的这个 AI PC。我们会借由微软自己的亲儿子来看一下目前 AI PC 的发展。当然骂的部分比较多，但是瑕不掩瑜，我们还是看好未来的发展的。今日股市6月25号昨天的夜盘就非常的活泼，上下震荡也非常大，还好我没玩，不然也是被扫出去。相对于昨天的夜盘，其实今天早盘开的时候是开不高，这是一个应该进场的点，但是很可惜我是榜首的，期货算是开低，一路往上涨，一路缓涨之后下杀再往上。那这个盘呢，其实做得再不好也可以赚100多点啊，只能说目前流泪榜首中啊，谁叫我做不好变烂赌鬼呢。那我们来谈 AI PC 首发的时候就被挖坑了，大家诚实面对，目前 PC 的玩家已经不多了，尤其是 PC 买家的族群更是集中在哪些部分呢？包含第一个是游戏玩家，所以打游戏的时候一定要够快，即使你游戏打得不够快，至少你的 AI PC 可以语音吧，要我可以一面用滑鼠跟键盘操作，一面可以用语音在控制电脑，或者是用语音转文字的模式可以和队友们做大量的交谈。再来是内容创作者，像我这样的内容创作者，我们需要单机本身有充分的 AI 功能，可以帮我搜寻我自己的资料，好让我可以去创造更多的东西出来，如果不行那我也不会买啊。再来当然是影像工作者，影像工作者说穿了就是剪辑的时候要很厉害，要用 AI 去辅佐剪辑，但是目前看起来首发的是没有这个功能的。再来是公司上班用，公司如果是需要 AI 电脑，那就表示它需要本地的 AI 功能去搜寻它自己的邮件，搜寻它自己的档案库，而且是不可以上传到外面去的。首发的 AI PC 里面一样没有这些功能，所以这绝对是挖个坑，由微软挖的坑给高通跳。这一次到了三创，实际上看到了这个 Surface Pro，是微软自己出的这个 AI 平板，这样子。我们看一下它基本的配备， CPU 用的是 Snapdragon X Plus， 以 CPU 本身的速度来说应该是够用的了，没问题。但是它的 GPU 是内嵌等级，所以玩游戏基本上非常勉强。它的 NPU 就是 AI 运算，目前有45 TOPS， 哇，数字上看起来是非常不错的，可是它暂时没有用，等一下后面再解释为什么。The Surface Pro 啊，这次的版本啊，不管是高档还是低档都只有 16G， 而且都不能换。稍微大一点的语音模型，它所需要的记忆体就超过 16G 了。好的地方是呢，它的 SSD 固态硬碟是可以换的，所以你可以先买 256G 自己换大一点，附带一提，最便宜的 Surface Pro 只要35,800，它的萤幕，好到让我一度怀疑它是用 OLED， 真的很厉害。还有它的视讯镜头品质也非常好，就跟录这个的镜头差不多好。可是这些都不是 AI PC 的重点，这就说到重点了，那就是微软这次的 AI 是非常不用心的。坦白说，微软这次在 Computex 展出的东西好像弄得很好，可是实际上真的落地的时候发现很不 OK， 有很多弹数，也有很多奇怪的部分。那我们来看一下，它有一个功能叫做回顾 Recall， 把你所有的步骤全部都记下来，把你的文件啊、文字啊、输入什么东西全部记下来，基本上目前是没有推出这个功能的。那我建议各位，即使推出了之后也不要开启，这根本就是一个隐私的一个大问题啊。好，再来是这个 AI 小画家，他们叫 Co-Creator， 他只是把网页界面做到你的本机而已，如果断网的话这玩意完全无法使用，不算是本地的 AI 啦，这是网络上的一个服务而已。再来，他用 AI 提升了相机的滤镜，现在录我的 Webcam 他的功能都比他好多了啦，好超多，欧北来瞎掰，再来是我非常期待的这功能，即时字幕，我抱有非常大的这个信心。这个字幕目前只有英文，所以你讲中文它也给你英文，更重要的重点是它无法储存下来，所以目前实际上是没有什么实质的用途的。我唯一能够想到的用途就是
当我看日本某一些片子的时候，上面有英文 title， 一边色色一边练英文。这么重要的东西，微软都可以不把它内建在里面，还可以把它做得这么乱七八糟，我真的服了它了。那至于为什么目前无法实行呢？我大概想了一下，应该就是 Windows 太肥大，语言模型也很肥大。开了那个 YouTube 之后呢，又更占记忆体，所以目前 16G 根本跑不动。这个微软想办法解决啊。再来就要谈到高通了，我觉得这次高通真的是平白无故踩到微软的坑啊，白做工啊，所以这个被大家骂翻了吧。因为微软目前没有搞定软体的部分啊，模型也没搞定，配套做事也没做好，所以暂时没有办法做本地的语音识别，连这个都不行。那目前本地的 AI 运算力能力45 TOPS 目前是完全没有在用的。主要的原因我还是认为是 16G 的记忆体太小，但是透过软体的优化，系统的加强应该是可以改进的啦。更令人难过的事情是，这次高通并没有搭配独立的 GPU， 游戏玩家也不会去买单这件事情。那你要卖给谁？再来，这颗 CPU 应该是 ARM 架构的，根据我们的想象，它应该是冰冰冷冷、舒服服的机器啊。这一台机器还没有执行什么了不起的东西，就只是在那边开电脑展示而已，它摸起来就是温温的了。如果真的跑起本地的 AI 或真的跑起运算的时候，它势必会和这个一般的 PC 一样烫、热、耗能啊，这实在是令人难过的事情。不知道这是高通的问题还是微软的问题。这个如果要验证的话，就得买一台回去装Linux 系统来试。我老婆基本上已经同意了，预算也批准了，但是我个人自己还在犹豫当中啊。为什么呢？下一章节讲。最近哈，我有在自己的顶级消费 PC 里面实验本地化的 GPT 系统，用4090跑起来又顺又赞，又没有版权的限制，而且本地的 GPT 模型还可以把我过去讲过的话，我的网站上面所有的文字以及相关的来源都可以读进去，让他回答问题的时候就像我在回答问题一样。更不用说所谓有版权的内容，在自己的本地端做理解的时候速度更快更好用。这样子的话，以后我都不用去网络上听书或者看别人解析了，我请 GPT 告诉我这本书的大概内容就可以了。平板算力有45 TOPS 也会令我很想要去买这台机器。如果这台机器啊可以装本地的 GPT 做私有化的聊天机器人，那就可以保障我的隐私，保障我的机密，也可以避免版权的问题，那么也是一件很好的事情。目前我有试 Anything LLM 跟 Open Web UI 这两个东西，在我的伺服器上面跑得很顺，非常棒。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先试在我的 MacBook 上试看看，看看我们一般电脑能不能跑得顺，之后有在做相关的研究，有心得再跟各位报告。所以老婆让我买那台 Surface Pro， 可是我还在犹豫当中，一直犹豫到底要不要，为了比别人早知道一点事情，所以先进去实验呢。那我好好犹豫一下，下次见，拜。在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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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第三集。